有缘人，若您刷到这条影片时，请勿错过，此乃天意之赐，您的财运将如约而至，意外之喜接踵而至，请满怀信心，亲自迎接这份富贵。订阅点赞，给这份福泽一个回应，让财富与健康更加稳固长久。有福之人评论一句接财接好运，为家人和孩子接下这份好运，愿你阖家欢乐，事业顺利，疾病与霉运永远远离你们的生活。今天要分享的内容是属兔人注意，端午节冲太岁，小心健康破财双双来袭。属兔的朋友最近如果感觉心浮气躁，做什么都提不起精神，甚至还伴随着一点小病小痛，或是破财现象频出，那可能并不是巧合，而是真的和冲太岁有关。特别是到了端午节这段时间，属兔人进入了全年运势最需要谨慎防范的一个关口。说白了，命理里所谓的太岁就像一位掌控年度大事的天神。属兔人今年恰逢冲太岁，一冲之下，诸事不顺，运势动荡。端午节又恰逢阳火极旺，五行流转剧烈的时段，更容易引发身体、情绪、财运、人际等一系列层面的波动。所以如果你是属兔的，那这段时间可真得提高警惕了。不是危言耸听，而是命里早有提示，要想不被卷入破局，防患未然才是关键。冲太岁的年份，属兔人自身的五行气场处于相对脆弱的状态。兔属木，而今年端午节的月份恰好是4月，属火。在五行相克的关系里，火克木，这就导致属兔人在这个月份中不仅处于太岁冲击的影响中，同时还遭遇五行压制，导致运势整体下滑，内外夹攻的局势。而冲本身在命理中就是一种剧烈的动荡，是破的源头，是变的开始。当这种能量集中在节气变动明显的时段，比如端午节，就尤为容易出问题。此时阴阳交汇，天地气场转化，属于典型的阳盛阴衰之时。属兔人的木性在火旺之中变得格外弱，健康和财运自然也容易出问题。从健康层面来说，冲太岁年份本身就不利于身体稳定，容易旧病复发，心病频出。尤其是端午前后，属兔人容易被火旺之气所扰，最常见的症状就是上火、口舌生疮、胃肠不适、失眠多梦等。更严重的，还可能引发肝胆系统、心脑血管方面的隐患。属兔的人多数性格温和内敛，情绪不太外露，但心事却藏得多。这种情况下，一旦受阳煞冲击，情绪容易失控，焦虑、易怒，对身体的内循环和免疫力都是一种打击。而且端午期间饮食、应酬多，若不加节制，就更容易引起消化系统的负担，甚至发生肠胃炎、急性发作等问题。建议属兔人在6月5日到6月11日之间，尤其要控制饮食，少吃辛辣油腻食物，避免熬夜，保持规律作息。如果有慢性病史的朋友，比如高血压、糖尿病、胃病等，那就更要谨慎，记得按时服药，按时体检，有任何不适一定要尽快就医。再来说说财运，这也是属兔人在今年特别容易出问题的领域。冲太岁之年本就容易破财，端午节期间由于五行火盛，更加剧了这种现象。从命理上看，兔属木，木生火，火在克木，这样的循环在这个节气阶段极易造成耗财现象。所谓耗财，并不只是花钱买东西，而是指那些你本以为是投资、是合作、是机会的东西，最后却变成了一场空，甚至让你背上负担。比如有的属兔人可能在这段时间受到朋友或熟人的推荐，去买某种理财产品、炒股、买虚拟货币之类的，听起来好像稳赚不赔，其实都是陷阱。今年偏财运不稳就是属兔人的命中劫。
一旦太贪心，就会被虚假机会引导误入歧途。特别提醒：6月7日、6月9日、6月13日，这几天是命理中属兔人的破财日，务必要控制购物欲望，谨防被骗。不要在这几天签署重要的金钱相关合同，哪怕是亲朋好友的推荐，也建议再三核查再做决定。有时候财运不稳并不可怕，可怕的是在情绪不稳的情况下做出错误的判断，那就不仅是财运受损，更可能引发连锁反应，影响生活和人际。而从人际关系层面来看，属兔人在端午节期间也有必要特别注意与他人的互动方式。属兔人本就不太喜欢冲突，喜欢和谐稳定的氛围，可偏偏在冲太岁的年份里，这种稳定感容易被打破。加之端午节节气特殊，天地气场变化大，人与人之间情绪共振更强，有些误会，本可避免的口角，很容易在一瞬间爆发。尤其在工作场合或家庭中，属兔人此时特别容易被误解、被传话，甚至成为被指责的对象。其实你也许并没有做错什么，只是因为气场错位，再加上他人的误读，就容易招来麻烦。特别要小心在6月6日、6月10日这几天，这2天的地支与属兔人命宫冲动明显，不利于社交、谈判、签约，尤其不适合处理复杂人际关系或家庭矛盾。如果这几天不得不参与应酬或者开会，建议低调行事，少发表主观意见，更不要在气头上说重话。有时候你觉得是实话，但听在别人耳里就是挑衅甚至侮辱，往往因小失大。聪明的做法是把重点放在听和看上，做决定放到几天后也不迟。如果你觉得自己的运势确实低迷，可以尝试借助一些传统的化煞方法来增强气场，比如佩戴5行护身符、转运手链，或者在家中放置一些属兔人适宜的风水吉物，如文昌塔、葫芦、黄水晶球等，都有助于稳定心神，减缓煞气。另外，在端午节这一天，佩戴艾草香囊、细5色线、木兰汤，也是民间常用的辟邪解煞方式，尤其适合今年冲太岁的属兔人，可以有效增强自身阳气，抵御外界的不利气场。总结来说，今年的端午节对属兔人确实不是个轻松的时段，冲太岁叠加阳火之煞，导致各方面的运势都处于不稳定状态。但命运从来都不是一成不变的，关键在于你能否在动荡中稳住阵脚。健康方面要管住嘴，注意休息；财运方面要少动偏财念头，多做保守选择；人际方面要放低姿态，避免正面冲突；情绪方面要学会调节，别让小事毁了大局。运势不好的时候，就当是修炼的时候，只要撑过去，接下来的日子一定会越来越顺。如果您觉得本期视频对您有帮助，别忘了点赞、分享加订阅频道。在接下来的视频将继续揭示几千年生肖文化密码背后所孕育的那些命运和神秘信息。愿您在未来的发展道路上，每一步都稳健而有力，确保前行的每一步都坚实可靠。